回到你问我吧，所以不是日日运动。好，所以听起来很轻松的乐句，唱的太用力了，因为我们想要把它唱得很大。有时候是最美的地方是最小心。好，我们回来一点点。有我的全句28哈，这个地方是真的要抓紧了哈。哎，来，有我的全句。挥一下，这是不需要的哈。有福的全句，耶稣是我宝贵的救主的救赎。我们会这样子挥一下，你听不到哈。再来，引导我步履，请你祷告。这有3个声部是有音的，所以这3个声部在进来的时候。刚好是 ，alto 是哆，比较没有什么问题。tenor 你们是哆，有一个，所以这个地方非常的清楚，我们试试看，请你祷告，有一个收韵，刚好会不会把它收推出去？好，再来，他用我实心日引音，我，凹，然后最后一个音只有一个呜，没有，收这个韵的时候，我们就是收呜，日引刀，轻轻的，到不要变成刀。好，来试试看，再一次就是副歌的地方哈。来，试试看从这里吧，右下来，有你全句，耶稣是我宝贵的救主，为救赎我，你用我步履，请你祷告，他永远是。收起来，而且收音非常棒。好，再来接下去哦。好，我想这边一讲就应该听得懂哈。40小节，请伴奏从前1个小节进来。1、2、3、4，我是基督，要指引我路，显明之光。女生声音自然就出来了。刚才第一次是男生很强很强，女生听不到。好，所以这个地方女生自己就显然
我不用每次哦。我只记录呀，那个我终于出来了啊。然后男生的很自然的，我只记录，为什么可以做到这样？后面这里有一个地方，前面都唱得很好，到了106页，父是我救主，紧我一生。再来，这个是不是跟前面的副歌一样？可是你们怎么唱不一样呢？奇怪。这是我心情，换气，我的诗歌，然后从头一直换，一直换，换到尾。好，试试看。我想前面会一样唱，所以就是这里。这是我心情，我的诗歌，我心已坚定，我有忠诚。这是我心情，我的诗歌，赞美我救主。感觉上不是坚强，是练坚定。好，上面是写坚强，所以你如果唱坚强，就会被它填救主，然后喉咙就会卡住。救主，这是我心情，我的诗歌。我们都这样统一，这是我信息，我的诗歌，唤起。不是，这是我信息啊，我的诗歌。好吗？来，回来，106。是我救主敬我一生。好，这个这里不用，直接我们进来副歌好了。1、2、3，这是我心情，我的诗歌，我心已坚定，我要走出。这是我心情，我的诗歌，赞美我救主。天然很大哦。这是我心情，我的诗歌，我心已坚定，我要走出。这是我心情，我的诗歌，赞美我救我没有接下来嘛？你们怎么那么有默契？大家一起听啊！是不是刚才也有一个地方，那个秋开已经点下去，可是你们都停下来，也是这里，对不对？好，这就是不听话的小羊儿。OK， 来到这里哈，我可以说 Tanner 你的问题完全没了哈，连到62小节。我的诗歌，这么高的音，你们都可以把它说得很好，对不对？哈，赞美我救主。来，我们从前面好了，62。回来，对不起，61的前面3拍。这是我心情，我想你们唱哪几个音号？2、3。这是我心情，我的诗歌，赞美我救主，敬我一生。我的诗歌。
觉得啊，我要赶快救你们一把吧，抓回来。你们可以唱再长一点哈。这个地方最后3号我给你们点 ，no no no no， 好不好？来，从64，回到你，3、4、1，可以吗？试试看。好，你们的母音唱错。